继续35题，还是基础版的，但是又编号了，这次变的是谁？变成-6了，中间还是-5。那你想想，除了 x 乘 x 之外，这个-6怎么拆？它要拆成两个数的乘积是-6，只能一正一负。而你还要让这两个数的和呢是-5，那肯定要负的要多一点，那就让它是-6和正一呗，对吧？乘积是-6，和是-5，那所以这道题的结果就出来了 x 减6乘以 x 加1，这两个括号的顺序可以换啊，因为它两个地位是完全平等的。